大家好，欢迎收看华尔街电视，我是主持人蒋洋洋。又有一股寒流袭击了美国大部分地区。过去一周，被称为杀手的寒流已在全美各地造成至少12人死亡。但东北部将迎来另一波严酷北极冷气团，新的暴风雪3日先袭击东南部，北上之前可能带来冰雨和大雪。今天早上，由于美国大部分地区仍处于强大的北极寒流控制之下，海岸风暴已经给路易斯安那州南部和佛罗里达州的部分地区带来了冰、雨夹雪和大雪。佛罗里达、乔治亚和南卡罗来纳州许多学区宣布将停课。南部多个州纷纷设立取暖中心，呼吁民众关照邻居。特别是老年人、病患或独居者。国家气象局发布了针对该地区及周边地区的冬季天气预警，并于周三晚上10点开始实施。在东部海岸已经被升级为冬季风暴警报，积雪可能会超过10英寸。这个暴风雪将成为所谓的炸弹气旋，因为预测其气压减低的速度快到有如爆炸而威力大增，可能是新英格兰以东海上数十年来冬季最强的暴风雪。虽然海岸地区会下雪，但是最极端的天气将发生在海上。预计3日侵袭东南部的暴风雪，3日晚将沿着东岸北上，到4日上午，大西洋海岸中部地区将降雪3到6寸，包括费城和新泽西海岸。纽约长岛和新英格兰可能下雪6寸。这个暴风雪巨大的循环将吸引带来北极冰寒空气的极地漩涡。5日上午，从中西部到东北部，寒风效应可使气温降至零下30度，东岸将会迎来比现在更冷的天气。在美国大部分地区正酷寒之际，热浪却席卷最北部的阿拉斯加州。首府安克拉治2日的气温竟打破纪录，华氏45度，而位于南部的佛罗里达州杰克森维尔只有38度。国家气象局已发布涵盖广大地区的寒风效应和结冰警告。从南边的德州向北延伸至加拿大，以及从蒙大拿向东至缅因州。这波北极低温已在各地造成冰害，包括爱阿华州的水塔结冰，纽约渡轮停驶，许多交通因冰雪受阻。以及发生多起民众误闯或跌入结冰池塘或湖泊的意外。印第安纳波里斯市2日气温打破了1887年的零下12度最低气温纪录，使得公共学校取消上课。印第安纳州西北城市拉法叶也打破了1979年的纪录，气温降至零下19度。专家说，此次严寒天气并不寻常，因为持续很久，从圣诞节就开始了。过去一周，寒流至少造成12人死亡。圣路易一名54岁游民1日晚被发现沉尸在垃圾桶内，显然是冻死的。威斯康星州另有2人丧生，也被怀疑与低温有关。
一名27岁女子的尸体1号晚上在温巴哥湖岸被发现，另一名57岁男子则丧生在麦迪逊的停车场。路易斯安那、密西西比及阿拉巴马州的当局陆续开放取暖中心，在德州，游民维权人士2号在休斯顿各地分送毛毯和其他取暖用品。亚特兰大各大医院的急诊室感冒的患者大大增加。据 NBC 报道，估计全美约有1半人口，约1亿8千万人受到这波冰点以下气温的影响。